美国白宫发表声明称，美国承诺对欧盟原产商品，自2025年9月1日起，美国仅对欧盟的不可再生自然资源等产品适用最惠国关税，对大多数欧盟商品征收关税税率将不超过15%。欧盟产地或将成为跨境商家打开美国市场的首选。多开新跨境电商工具，通过 Airbnb 区域定位，抓取范围5000米用户，精准推送，打开目标市场。关注我，了解更多新闻资讯。